Hello， 大家好，我是平。那我们今天就来一下我们 Pokemon Master 宝可梦大师哦。那最近的话，又是有我们这个就是多对模式的任务嘛。那有一些观众是问哲平讲说，就是多对模式是要打哪些才可以哦？那基本上多对模式的话，你只要切换到我们多对模式之后呢，主线的剧情啊，或者我们的活动啊，或者我们一叉关卡这些，你只要打了都会算是我们的那个多人的任务哦。那非常推荐大家可以就是来挂一下活动嘛，因为活动之前的话是我们这个就是暖暖猪的豆子的关卡，那这个的话基本上可以刷一大堆的兑换券，而且基本上。那多余的兑换券在我们这个活动快要结束了之后呢，还可以去拿到拿来换我们的那个硬币哦，所以算是一个还不错的东西。所以基本上一直挂了这关的话，应该就可以就是取得我们更多的那个宝石这样子哦。那基本上如果你还没打完我们的那个主线剧情的话，也是可以去刷一下，因为主线剧情打完之后呢，你才可以开启我们的一叉关卡、哦。那一叉关卡的话，真的是非常好玩的东西喽。那像这平的话，平常都会挑战一下一叉啦，因为一叉的话基本上是可以去刷一些装备的、哦。那今天的话，应该会来打一下我们的阿迅啊，看一下能不能顺利。打败我们的阿迅哦。好，那这边的话，哲平私底下的话是已经挂到把我们的那些任务全部都完成了、哦。这边的话，基本上的话呢，活动的这个大挑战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因为基本上就是我们的30场嘛。那你挂在那边的话，基本上30场就很快就结束了。那基本上这30场打完之后呢，是可以领取到我们的150个钻石，再加150钻石，所以总共是300钻。那300钻的话，基本上就等于是我们一次的抽卡了啦，所以基本上是可以一次的单抽的喽。那非常推荐大家可能还是抽一下10连抽吧，因为我觉得单抽好像运气好像也没有很好哎、欸，10连抽搞不好会比较容易中哦。好，那我们今年的话就继续来挑战一下迷差关卡啦。所以如果大家有一些问题的话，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哲平哦。现在的话是非常推荐大家来跟其他的玩家一起来刷一下我们这个多对模式，因为有300钻石可以拿、欸，不拿白不拿哦。好，那我们今年的话就来打一下我们的阿迅，哎、欸，应该可以打一下明义、欸，因为明义的话应该是我们的那个超鼠的吧？我们来看一下啊。如果他克鼠，哎、欸，不是，他是那个飞行鼠的，那我们就换一下阿迅好了。阿迅这边的话，我记得好像是吃水鼠的吧？我们来看一下啊，这边是草鼠跟二的、欸，都没有那种就是目前来说，哲平的队伍阵容的话比较强的应该是我们的火鼠的这样子、喔。然后火鼠的话，目前科尔尼是打不过的，所以应该是没有办法。我们来看一下小刚好了，小刚算是还蛮 OK 的吧。这个是草鼠跟水鼠、欸、不然打这个好了，因为我们这边的话其实是可以换一下我们大力二，我来看一下是不是能够取得我们好成绩。那这边的话就换一下大力二，然后再换一下我们的草鼠的话，因为哲平这边只有我们这个、欸、就是腾腾蛇啦，我觉得应该还是要换一下别的，我们还是带上那个好了，带我们豆子登场好了。好，那目前来说的话呢，这样的话死亡之后应该是可以把我们的能力加给我们这个大力二，然后我们看一下能不能取得我们好成绩。今天就先来打一下那个小刚了，因为原本是要打阿迅的，但是阿迅感觉好像有点困难的感觉，我们就先来打一下我们的小刚。好，那我们这场的话呢，队友是我们大力二跟我们的木手工，完全没问题。木手工的话算是我们草属性算比较厉害的一只输出角色，我自己也是非常想要抽到啊，但是我的五星命就是比较差一点点哦。好，来吧，我们来看一下能不能取得好成绩。那这个的话，基本上左右两边的话呢，是会有那个其他只宝可梦的，就是它总共是会有后面还有2只宝可梦的那个训练家哦，所以要先看一下要不要先把他们给打死，然后顺便再看一下就是大岩蛇这边的话会不会攻击力太高。好，这边的话我们就一样就是继续叠哦，然后待会的话再来用一下我们百万尊重踢，看一下能不能取得我们的好成绩。先把我们这两个那个月亮石头先打死哦，110我觉得应该还算是可以。好，我们就先泡一下我们那个能量条哦，打下去653，算是感觉蛮 OK 的啦。然后哇哟，木手工这边好像可以先就是全部先灌在我们大岩蛇身上，然后我大力二是不是被打爆了？百万中动踢，哇哟哟哟哟，那 nice， 这边可以哦，我觉得应该可以。那只给他，我们打左边，基本上我觉得还算是可以耶，但是就是要看一下就是。后面那两只，因为这两只那个就是水鼠克鼠的那两只月石死掉之后呢，后面还有两只啊，先看一下那两只是什么东西。哇，有点恐怖。我们现在可以用那个了吗？可以用一骑攻击了吗？我们要尽可能赶快用一骑攻击。后面的话又是我们的草鼠的、欸，所以这关的话感觉要带比较多只草鼠的宝可梦。目前来说是没有什么那么多草鼠的宝可梦。哇，可以吗？可以吗？感觉是要被踢爆了。没关系，我们先赶快换一下庞龙夜灵。好，先换一下，因为他这边要开拍组了啦。而且刚刚其实我们队友这边的话，好像也没有打算要就是继续连那个我们那个就是一起攻击哦，所以拍组这边一定会吃到。
好，我们这边先被小刚打一下，吼，爆一，又强又硬之岩崩，看一下能不能撑得住我。我觉得旁观幽灵应该是可以撑得住了。岩崩行不行？撑住，哇，278，这也是蛮痛的。先加一下啊，那待会的话他会把我们那个能力给到我们，就是大力二。我在想说会不会其实给到我们那个暖暖珠也是可以啊，因为感觉我们暖暖珠好像也是蛮厉害的这样子。好，我们先加一下自己攻击力，然后舍身冲撞一下。目前因为这个是第一阶段的关卡，感觉应该不会太难，所以应该还算是很 OK。然后其实他们换上另外两只那个就是草鼠的那个克鼠的宝可梦上来之后呢，其实也没有像其他关卡那么恐怖。我真的目前来说真的觉得那个路卡利欧那个科尔尼那个关卡真的是很可怕，那个真的是差，那个真的很夸张哦。好，我们一样就先用我们的彷徨夜灵先来打个一级攻击哦。打起来应该就可以打死我们左边那只宝可梦，然后他会再叫一只我们草鼠的出来，然后我们右边的那个训练家他好像木手公子还没死了，所以看一下能不能再取到什么来了。现在就是想办法看一下要怎么打，感觉腾腾蛇好像也很 OK， 打到209的话，而且他这边他带霸王花，哎，哇塞，可爱可爱的哦，居然带霸王花。好，我们这边再加一下那个跟我们展现我们的牵绊哦。赶快再加一下我们攻击力，待会的话可以把我们那个一切的那个能力都用到我们大力二身上。哇，这个是好痛啊！好，草鼠攻击613，感觉应该是可以哦。而且基本上左右两边的宝可梦也没有说真的那么恐怖的感觉。好，拍组开起来了。然后待会的话，我们应该就是先看一下会不会被打死，然后如果不会被打死的话，就先吃用那个彷徨夜灵吃一下那个大岩蛇的那个拍组，我觉得比较哇死了，哇尴尬，没关系，我们这样能力全部传到我们的那个大力二身上之后呢，我们赶快来给他一个那个，来给他那个拍组哦，拍组打一下，我应该是有瞄准到大岩蛇吧，有。这边的话，我们基本上攻击算是还蛮高的，应该是可以哦。然后看一下能不能取得好成绩。哇，加油啊，拍组！我们这边加满攻击力的，算是水鼠攻击258。哇，好像有点小尴尬了，这个居然是258。哇，这真的没有办法。那待会的话，我觉得，炎武王的话，这边真的要看呢，因为不知道能不能叠得起来哦。我觉得应该下一次应该可以换一个带上我们那个就是腾腾蛇，因为腾腾蛇这边的话感觉也是打得还不错。完了，我这边就是感觉没有木手工的话是蛮可惜的吧，我觉得，因为目前来说我们只有一只草鼠的那个腾腾蛇这样。好，我们这边先用一下蓄能宴席，我先撞一下它，43 ，Oh my god， 我的天，我感觉好像不太行哎，真的是没办法了。这场的话，我觉得真的要带上我们那个腾腾蛇，因为腾腾蛇这边的话。是草鼠的啦，然后这边最后面的话基本上都是我们草鼠的话，那真的没得打了，就是这样子了。哇，尴尬一波了，这真的蛮可惜的耶。虽然我们这边是打不赢的啦，我觉得这边的话应该是不能带上炎武王，输出太低了，真的要带上克鼠的，带了腾腾蛇应该也会不错啦。我的天，吸的200多这样子哦，哇，真的是很难呢。这一差关卡真的是就是差了几只宝可梦就真的会差很多，我觉得要不然就是先看一下我们还有哪几只那个草属性的宝可梦先把它练起来，应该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因为其实我们这边的话图鉴还算是蛮多那个草属性宝可梦啊，不一定要我们五星的那个宝可梦的感觉。那这个的话我们就到时候再看看吧，我的天。好，那我们今天的话是没办法挑战成功我们的小刚啦。那就它里面的话基本上都是我们的水鼠、克鼠跟我们草鼠的。那我觉得草鼠的话会比较重要啦，因为一开始的话也只有左右两边那两只是我们水鼠的那个克鼠的宝可梦，那把他们打死之后呢就会变成我们草鼠了，所以这关的话尽量要带多一点，就是打草鼠、克鼠的宝可梦过去打应该会比较好一点点哦。那这边的话如果大家打这个关卡的话，记得就是我们装备这边啊，其实每一个一叉关卡里面都会有一些就是不同属性的装备啦，所以你也可以去刷一下我们就是草鼠的装备啊，这样就是放在我们这个队伍里面之后呢，会让我们的草鼠宝可梦加到更多的一些能力哦。所以基本上大家就是
打不过的话，就是可以就是努力的去刷一下装备，或是抽一下我们宝可梦，或者是去就是看一下其他人到底是怎么打的啦。那这边的话，这边是非常推荐，就是可能要再练个几只我们草鼠的，因为以它的配置来说的话，左右两边是我们水鼠的那个宝可梦嘛。那打死之后呢，全部都是我们草鼠的话呢，那基本上我觉得那个重点的话，应该就是我们草鼠宝可梦要多一点点，然后来去打一下我们那个大岩蛇跟我们左右两边的怪物哦。那基本上刚刚的话呢，木手攻打还算是不错啊，有至少把我们大岩蛇打到差不多三分之一的血量，所以我觉得应该还算是蛮 OK 的，所以之后的话应该可以再看一下自己有哪一些就是草鼠的宝可梦，然后再把它练起来之后呢，再带上场看一下能不能取得我们好成绩哦，真的蛮可惜的啦。好，那我们今天就玩到这边啦，觉得我们今天没有打赢我们小刚是非常可惜的话，可以帮影片点个喜欢喽。每天早上4点、中午12点跟晚上5点跟晚上7点跟晚上9点都会影片喽，打开来看一下啦。那这一期再见喽，大家拜拜。